唐诗三百首，赠汪伦，李白。李白乘舟将欲行，忽闻岸上踏歌声。桃花潭水深千尺，不及汪伦送我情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乘船将要远行，忽然听见有人在岸上踏歌为我送行。桃花潭水虽然有千尺深，也比不上汪伦对我的情意深厚。再读一遍，赠汪伦，李白。李白乘舟将欲行，忽闻岸上踏歌声。桃花潭水深千尺，不及汪伦送我情。